好，我们已经完成一个 BMI APP 的设计之后，我们来看这个 APP， 它操作起来好像很正常哦，但实际上在使用上会有一些状况哦。那我们把它先移到中间这个地方，那我们再把它移到前景。那我们看一下哦，我们这里啊已经透过所谓的文字输入盒设定只接受数字嘛，使用者只能用数字的方法来输。但是呢，如果留下空白的时候怎么办？我们按下去哦，读进去是个空白，进行计算的时候是一个问题哦，它跳出了一个错误。The operation 什么什么什么 cannot accept 什么的 argument， 所以呢，这代表我们的程式执行上是有问题的。同样的问题，我们如果身高没有输入值，做计算的时候，一样会有这样的状况。所以呢，当我们输入是空白的时候啊，我们这个程式就会发生错误了。那还有一个状况，假设我们输入的体重是负的，负70公斤，体重有负的吗？好像是没有嘛。那我们身高假设是 1.7， 它还是可以算，但是算出来是负的 BMI， 也是不合理的，这也是一个问题。假设体重是70公斤，但是呢，我们的身高是负的，输入是负的，负 1.7 公尺，这个是不合理的哦。但是它可以算出 BMI 值，这个计算机有点怪怪的。那另外一个问题是，假设我们的身高是0，那我们知道嘛，它的公式是这个体重除以身高的平方，0的平方还是0， 0不能当做除数，等一下按下去 BMI 计算还是会有问题。他会跟你讲除0的错误，70除0的错误 ，infinity 就是无限大的意思。我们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就是一般我们在程式看到的一些防呆的问题。所以呢，在设计 BMI 计算机 APP 的时候啊，要有一些注意事项，比如说体重跟身高的输入值不可以有0，不可以有复数，不可以有文字，不可以有空白。我们所讲的都是所谓的防呆的问题。那之后我们就会利用选择来处理这样子的问题。那这个我们就留给下一个单元再来做。那程式控制流程也会有问题哦，因为我们的 BMI 计算它是个按钮，如果你按太多次，也许我们的程式没办法马上处理，就会造成计算上的错误，或者是显示上的错误。所以呢，我们也需要对程式的控制流程稍微来注意一下。